为了让我获得杨无敌前辈的好感，舅爷爷竟然愿意拿出如此重宝。小五，小五，不是我舍不得给你吃，而是以你现在的身体状况，应该服用的是万年九品身王。水晶血龙参药效过于霸道，恐怕你难以消受。不，小五，水晶血龙参的药效吗？看小五刚才的表情，这水晶血龙参对他应该有很大的好处。这样一来，复活的希望就更大了。应该是在吸收药效，小吴的选择一定不会有错。三哥，进来吧。破之一族的人来了，泰坦长老让你过去呢。小五，先委屈你了。三哥，那破之一族的族长恐怕不太好对付啊，连话都不肯多说一句，好像谁都欠他钱似的。别乱说话，咱们先去看看。哎，没有，我跟你说，你看看他，这老东西。哎，三哥，那人就是。水晶血龙参已经没了，要说服四宗族最强族长杨无敌，只能靠实力。来，老山羊，我给你介绍个小朋友。老星星，你什么时候有这么小的朋友了？哎，我这小朋友可不是普通人，老山羊，你可千万不要小看他。老星星，这是我们四族聚会，我不希望有外人在，我还有事情要与你们商议。老山羊，你怎么还是老样子？老星星能带来的肯定不是外人。行，你是主人，你都不介意，我介意什么？那就让他在这里吧。老山羊，我们人都到齐了，你这脸色怎么还沉得跟锅底似的？还不是武魂殿那些王八蛋欺人太甚，那向家宗竟然来找我，让我加入他们宗门，不然就将我破之一族夷为平地。老星星、老犀牛、老白鸟，你们要当我是兄弟，我们就联合起来，组建个宗门，好好和武魂殿拼上一场，让他们知道我们丹属四宗也不是那么好欺负的。
怎么，你们怕了？我们四宗联手，也有将近千名魂师，绝不会比下四宗任何一宗差多少。老山羊，你是不是吃亏了？你平时可没这么冲动啊。吃亏？何止是吃亏，再不行动的话，明年你们就看不到我了。老山羊，看来我们的想法是不谋而合了。如今武魂殿势力嚣张，我们单独一宗，今后恐怕都很难生存。所以这次聚会，就是要商讨下建立宗门的事。哦，那正好，我都想好了，要是组建宗门，就到星罗帝国首都去。那边武魂殿的势力不太强，我们破之一族也有点积蓄，短时间支持各族生活绝无问题。老山羊，我对星罗帝国那边不看好。啊？为什么？星罗帝国首都我们都不熟悉，也没有人在那里常住过。我和老犀牛、老白鸟都商量过了，准备一起到天斗城去。去你那儿？倒也不是不可以，只是我破之一族的营生都在星罗帝国，如果去了天斗帝国，一切都要从头开始。哎，放心，养活大家不成问题。单凭你们力之一族的经济能力，恐怕也无法养活大家吧。我们准备建立的宗门名叫唐门。这不，我刚要介绍宗主给你认识，你却不肯理会。他做宗主，这么个乳臭未干的小子，有什么不可以吗？老星星，我这都火烧眉毛了，你还有心思跟我说笑啊？老山羊，谁跟你开玩笑？唐三不但是我们唐门的宗主，他还是主人的儿子。啊，什么？他是唐昊的儿子？嗯。哼。哎，老山羊，你干什么？你们都向昊天宗妥协了，我还有什么好说的？这里没我的位置，我走，就当我今天没来过。哎，先别冲动，难道你就这么信不过这些老兄弟吗？让我留下也行，先让那个叫唐三的小子滚出去，还有，不要在我面前再提唐门二字。这，杨无敌前辈，能否让晚辈说几句话？我发过誓，昊天宗是我永远的敌人，趁我还能忍耐之前滚出这里，不然别怪我令你失衡舞步。舅爷爷，麻烦您让开一些，我想看看杨无敌前辈如何能令我失衡舞步。哼，连个乳臭未干的小子都敢跟我叫嚣了，老白娘，别怪我不给你面子，我会给他留一口气的。嗯，打吧打吧，还是用实力说话更合适。杨无敌前辈，我们打个赌如何？哦，你也配和我赌？赌你能在我手上坚持几个回合吗？不，我要和杨无敌前辈赌胜负。如果我战胜了前辈，就请前辈答应我一件事，如果我输了，任由前辈处置，如何？哼，好个不知死活的小辈，我倒要看看你凭什么和我比胜负。只要你能赢我，别说是一件事，就算是十件百件，连我这条老命都是你的。嚯，三哥这招真是管用啊。向前辈请教了。
82级强攻系战魂斗罗，晚辈唐三66级控制系战魂帝。竟有10万年魂环，难怪这小子如此嚣张。你的武魂不是昊天锤？前辈会看到我的昊天锤的。啊，这是？这是我的外附魂骨，八珠魂骨。好，小三，你究竟还隐藏了多少实力？好强的专注力！这一战，我必须全力以赴。你准备好了？请。第四魂技，蓝银囚笼。破之一族强攻击，弱防御。这场胜负的关键就在于用限制破掉其攻势。第一魂技，斩。好恐怖的气势，身体快动不了了。爆！蓝银皇竟然完全不起作用。最强单体攻击也被破开了，难道真的毫无胜算了吗？只能赌一把了。杀神突击，无敌金身，无敌金身只能维持3秒，我必须。啊！避不开了。先用无敌金身让攻击暂时失效，再利用这个瞬间找到对方薄弱的防御。三合之时，只是死地而后生。宗主。又是小舞，三哥精神力消耗巨大，已经无法压制小舞的灵魂。